缺油了吧？这家咋买回去没保养过吧？没保养过。好嘞，多少钱呢5块钱啊，慢走啊。哎，来，咋了？开关坏了。哎呦，这钻多少年了呀？哎，对，打开看看，不一定有件儿啊。我走2个地方了，我上这边来。行，这个差不多。